数学想想是在2001年诞生的。数学是这么重要的一个学科，可是我们举国上下呢，大家都很怕数学。数学想想蛮重要的一个目的，是这个课可以促进小孩内在对数学学习的动机。那我再问你哦，那78是奇数还是偶数？来，甘美，偶数你看七还是八？他看的是8哦。想提倡一种互动式的教学，还有一种就是说让小孩勇于表现。我们对于这个更好教育想象是一个会想想的老师，然后会思考的小孩，然后还有一个值得品味的一个课程。过去我在之前服务学校做过数学想想，那给我们很大的启发，所以来到市民国小的时候就想要让更多孩子能够享受这样的课程。我们在练习这个微谬阵法，好，发现成发现了什么？公倍数比最小公倍数还小啊？这太扯了吧！啊，我知道了，当初那一口咬定根本是乱咬的。也是说，学数学其实是我们要学它的逻辑思考，我们要学的是真正的概念的通透。但是如果你要学会所谓解决问题的能力，那你就必须给小孩一个合理的情境，不然他没有情境，他有什么问题要解决呢？然后就是他带了7个小矮人去公园，一般的数学都不会跟我们讲一些故事，他是用故事的方法来让我们说，我们一步一步印象比较深刻，然后就不会忘记。有故事情节表，一个手这样放上去，里面有几颗沙子。数学它是一个训练思考一个最好学科，因为它的条件很单纯，培养小孩灵活的大脑，这是一个天生的训练。好，当小孩比较能够逻辑思考，当小孩在学数学的过程里面真的是学到讲道理，学习到追究真相的时候，这个习惯会带到多久？会带到长大，出社会之后，我们所面临的人生上面的实际上的问题比数学复杂千百倍。他学会之后，他对其他的事情的思考的建立是有帮助的。就是有那个米虫把老板的东西，就是对蛀虫，他就有老板他的这些钱就蛀虫把它咬掉。那一刻好像就是要帮他把那里的树扎出来。所以我们是数学小羊仔，就是用这个。孩子要就他所学的数学去设计单元关卡。然后介绍给来宾，那来宾有从大人跟小孩都有，很多小孩子你可以考100分，但是请他跟人家介绍数学他会排斥，但是上完数想小孩他很乐意在做这件事情。我们基金会的发展啊，刚开始当然真的全部都是只有比较是冲撞体制的，因为我是一个教育改革团体嘛。其实我们过去对人本的那个印象是，它是一个教育改革，都是在制造冲突的。我自己亲身经验就是很友非常友善，亲眼看到基金会的工作是如何的发展。它除了有社运，它不是只有去冲撞体制哦，它还会办个案，好办。个别校园里面的有违教育常理、有违人权事项的个案，他有开课给父母上。因为我们是一个反对体罚的团体，所以你会开一个课要告诉父母亲说，其实你可以不用打，那你可以用什么方法？我们除了开课之外，我们还不得不去办一个学，
因为你是一个教改团体，你所提倡的教育的理想，你必须要有实践的场所。因为你办了一个学，你就要有自己的师资培育的方法，就要有自己的教材教法的研发，这个一路下来都是一件都不能逃的。我们正式带着数学学堂走遍偏乡是2003年的事情，它需要一个能够真正促成教学改变的，而不是只有提供金钱给他们，或是只有做传统的补救教学。传统补救教学就是小孩上课学不会留下来再补习嘛，免费补习。问题是这个免费的补习它本身进行的方法跟白天上课是差不多的，早上填鸭，课后继续填鸭。那我们呢，数学想想是根本上改变了填鸭教育。我们有一个大概3年内的第一阶段的计划，我很希望可以有100个学校里面的班级的老师愿意使用数学想想。第二个，我们希望在这3年之内，我也希望可以做到在很多的学校里面可以成功的设置课后社团，可以有200个，而且我们只针对这个1、2年级来开。好，为什么是1、2年级？因为一开始就要让小孩觉得他对数学产生内在的动机，他喜欢数学。这是短期之内我们需要可以达成。